这是什么肉？炖的大鹅。哎呦，铁锅炖大鹅。大鹅，糖醋排骨。哇，都是硬菜，哎呦，杠杠硬。啊，这太香了。我妈前天熬的皮肉。太香了。哇，蚕蛹。来吧，姐，唠会儿。很快了，你们聊你们的。来吧，来吧，阿姨，别坐了。还是给你们录节目回去吧。我去看看什么情况呢。阿姨，真别坐了，最后一个菜吧，咱上桌吧，他们都等你，等得好心急。哎，你站着，我该害怕了。别的呀。阿姨，来吧。小鹿啊，哎呀。他小脸咋这么小啊？没有，不小不小。这有烟，孩子，怕熏着你衣服。能帮什么吗？不用了，你太年轻了。没有，老了。哎，我怎么在镜头看你这个胖呢？对，镜头都会拉宽的。阿姨，不能再这么下去。都出来劝了。好了，就坐吧，就坐吧，孩子。阿姨也就坐吧，阿姨。主要你得上桌啊，阿姨。阿姨不用拘束。对，平常妈妈是温柔型还是？奔放。奔放什么奔放？你看看你这个，你看看你这个语气吧。奔放什么奔放？